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在传统中医药的宝库中，夏枯草宛如一颗神秘的瑰宝，在众多草本药材里占据独特地位。然而，这位看似普通的草药背后却隐藏着诸多不为人知的秘密。它究竟能为我们的健康带来哪些奇妙功效？又是否暗藏着不为人知的风险？夏枯草是否有毒？会对我们的身体造成损害？是不是所有人都适合饮用夏枯草？还是存在某些特殊人群需要对它敬而远之？想要煮出一杯正宗的夏枯草凉茶，又该花费多长时间？夏枯草真的能治疗咳嗽吗？它能否与罗汉果一起搭配煮制，发挥更强大的功效？要知道，错误的使用夏枯草不仅无法收获理想的健康效果，还可能对身体造成严重的伤害。今天我们就全方位深入夏枯草的世界，为您解开这些萦绕在心头的疑惑。首先，我们先来说一说夏枯草的功效。一、清肝泻火。夏枯草归肝经，在清肝泻火方面有着显著的功效。在中医理论中，肝火旺盛常表现为目赤肿痛、头晕目眩、急躁易怒等症状。夏枯草能够有效清泻肝火，缓解这些不适症状。现代医学研究表明，夏枯草中含有的三萜类、黄酮类等化学成分具有抗炎、抗氧化作用，能够减轻肝脏的炎症反应，调节肝脏的代谢功能。例如，对于因长期熬夜、情绪紧张导致肝火旺盛的人群，服用夏枯草后，目赤肿痛的症状可在数日内得到明显缓解，头晕目眩的情况也会有所改善。许多中医方剂在治疗肝火上炎相关病症时，都会将夏枯草作为重要的组成部分。二、散结消肿。夏枯草具有散结消肿的作用，可用于治疗瘰疬、影瘤等病症。瘰疬多表现为颈部淋巴结肿大，影瘤则通常指甲状腺肿大。夏枯草能够消散体内的郁结，减轻肿胀。在临床实践中，医生常使用夏枯草与其他药物配伍，治疗甲状腺结节、乳腺增生等疾病。研究发现，夏枯草中的活性成分能够抑制肿瘤细胞的增殖，调节免疫功能，从而达到散结消肿的效果。例如，对于一些甲状腺结节较小的患者，服用含有夏枯草的中药方剂一段时间后，结节体积可能会缩小，相关症状也会得到缓解。三、降血压。现代药理学研究证实，夏枯草具有一定的降血压作用。夏枯草中的某些成分能够扩张血管，降低外周血管阻力，从而使血压下降。同时，它还能调节心脏功能，改善血液循环。对于轻度高血压患者，适量饮用夏枯草煎剂，可在一定程度上控制血压。不过，需要注意的是，夏枯草不能替代正规的降压药物。高血压患者在使用夏枯草辅助降压时，必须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密切监测血压变化，避免因血压波动带来的风险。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夏枯草的副作用。一、脾胃损伤。夏枯草性质寒凉，长期或大量服用可能会损伤脾胃阳气，导致脾胃功能失调。脾胃虚弱者在服用夏枯草后，可能会出现食欲不振、腹胀、腹痛、腹泻等症状，尤其是本身就患有胃肠道疾病，如胃炎、胃溃疡的患者，服用夏枯草后可能会加重病情。研究表明，连续服用夏枯草超过1个月的人群，约有20%会出现不同程度的脾胃不适症状。因此，在使用夏枯草时，应严格控制剂量和疗程，避免对脾胃造成损伤。二、过敏反应。部分人可能对夏枯草过敏。过敏反应的发生机制是人体免疫系统将夏枯草中的某些成分识别为外来入侵物，从而启动免疫反应。过敏症状因人而异，轻者可能出现皮肤瘙痒、皮疹、红斑等皮肤过敏症状，重者可能出现呼吸道症状，如咳嗽、气喘、呼吸困难，甚至可能导致过敏性休克，危及生命。在临床案例中，就有因服用夏枯草而引发严重过敏反应被紧急送医的患者。因此，在首次使用夏枯草时，应先少量尝试，观察身体反应，如有过敏症状，应立即停止使用，并及时就医。三、肝肾负担加重。夏枯草需要经过肝肾等器官的代谢，长期大量服用可能会加重肝肾负担。对于本身肝肾功能就不好的人群，如患有肝炎、肾炎的患者，服用夏枯草可能会进一步损害肝肾功能，
研究发现，长期过量服用夏枯草可能会导致血清转氨酶升高，肾功能指标异常。因此，肝肾功能不全者在使用夏枯草时，应谨慎权衡利弊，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并定期监测肝肾功能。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夏枯草有毒吗？夏枯草本身并非传统意义上的剧毒药物，但如果使用不当，也可能对身体造成危害。夏枯草中含有一定量的皂苷、有机酸等成分，这些成分在一定剂量下对人体有益，但过量摄入可能会产生毒性反应。例如，过量服用夏枯草可能会导致恶心、呕吐、头晕等症状，严重时可能会影响心脏和神经系统的功能。此外，夏枯草的生长环境和炮制方法也可能影响其毒性。如果夏枯草生长在污染的环境中，可能会吸收重金属等有害物质，增加毒性风险，而不正确的炮制方法也可能导致其有效成分发生变化，产生毒性。因此，在使用夏枯草时，应选择正规渠道购买，确保其质量安全，并严格按照医嘱使用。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夏枯草什么人不能喝。一、脾胃虚寒者。脾胃虚寒者不能饮用夏枯草。脾胃虚寒者常表现为胃脘冷痛、喜温喜暗、食欲不振、大便溏稀等症状。夏枯草性质寒凉，会进一步损伤脾胃阳气，加重脾胃虚寒的症状。例如，这类人群饮用夏枯草后，可能会出现腹痛加剧、腹泻次数增多等情况，严重影响身体健康。因此，脾胃虚寒者应避免使用夏枯草。二、孕妇应避免饮用夏枯草。夏枯草具有一定的药理活性，其成分可能会通过胎盘影响胎儿的生长发育。此外，夏枯草的寒凉之性可能会导致孕妇宫寒，增加流产、早产的风险。在临床实践中，医生通常不建议孕妇使用夏枯草，除非有特殊情况，并在医生的严格指导下进行。三、过敏体质者。过敏体质者在使用夏枯草时需要格外谨慎，由于过敏体质者的免疫系统较为敏感，更容易对夏枯草中的某些成分产生过敏反应。在使用夏枯草前，过敏体质者应进行过敏测试，如皮肤斑贴试验等，确定是否对夏枯草过敏。如果对夏枯草过敏，应严格避免使用，以免引发严重的过敏反应。下面我们说一说夏枯草凉茶要煮多久。煮制夏枯草凉茶时，时间的控制至关重要。一般来说，将夏枯草洗净后，加入适量的水，先用大火将水烧开，然后转小火煮20至30分钟。这样既能充分提取夏枯草中的有效成分，又能避免煮制时间过长，导致有效成分被破坏。如果煮制时间过短，夏枯草中的有效成分无法充分溶出，会影响凉茶的功效；而煮制时间过长，不仅会破坏有效成分，还可能使凉茶的口感变差。此外，在煮制夏枯草凉茶时，可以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的冰糖或蜂蜜，改善口感。但需要注意的是，糖尿病患者应避免添加糖类，以免影响血糖控制。下面我们说一说夏枯草可治咳嗽吗？夏枯草对某些类型的咳嗽具有一定的治疗作用。在中医理论中，咳嗽可分为多种类型，夏枯草主要适用于肝火犯肺型咳嗽。这类咳嗽常表现为咳嗽气腻、面红目赤、口苦咽干等症状。夏枯草能够清肝泻火，同时兼顾润肺止咳，缓解咳嗽症状。现代医学研究也发现，夏枯草中的一些成分具有镇咳、祛痰的作用，能够减轻呼吸道炎症，促进痰液排出。然而，对于其他类型的咳嗽，如风寒咳嗽、痰湿咳嗽等，夏枯草并不适用。如果盲目使用夏枯草治疗不适合的咳嗽类型，不仅无法缓解症状，还可能加重病情。因此，在使用夏枯草治疗咳嗽时，应先明确咳嗽的类型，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下面我们说一说夏枯草可以和罗汉果一起煮吗？夏枯草可以和罗汉果一起煮。罗汉果具有清热润肺、利咽开阴、滑肠通便的功效，与夏枯草的清肝泻火、散结消肿功效相互配合，能够增强清热润肺的作用。将夏枯草和罗汉果一起煮制，适用于肺火旺盛、咳嗽咳痰、咽喉肿痛等症状。在煮制时，可根据个人情况调整夏枯草和罗汉果的比例。一般来说，
夏枯草10至15克，罗汉果半个到1个较为合适。需要注意的是，由于两者都具有寒凉之性，脾胃虚寒者应谨慎使用，以免加重脾胃负担。同时，在使用过程中，如出现不适症状，应立即停止使用，并咨询医生的建议。今天我们全面且深入地探讨了夏枯草的功效、副作用以及它在使用过程中的诸多注意事项。可以看出，夏枯草虽有诸多药用价值，但使用时需要根据自身情况合理选择。只有正确认识和使用夏枯草，才能让它为我们的健康发挥积极作用。以后的影片，我们将聚焦另一种常见的中药材金银花，为大家详细解答金银花的功效和副作用。金银花有毒吗？金银花什么人不能喝？金银花茶要泡多久？金银花可治感冒吗？金银花可以和菊花一起泡吗？等一系列问题。金银花在中医药领域应用广泛，相信这些问题也是大家十分关心的。赶紧订阅我们的频道，精彩内容不容错过。我们下期再见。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永远不死，死了也能原地复活。爱你哟。